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八九。最近日本横须贺美军基地啊开放民众进去参观，而一位在日本的中国配偶啊，他也跑去参观了，没想到被美军人员挡在门外，拒绝他入场。理由啊，是因为你拿了中国护照，你是中国人，但啊，你家的孩子跟你老婆是可以进入的啊，因为他们是日本人呐。这名小粉红大破防，发文痛呛美军。带大家来看一下，今年是一年一度的横须贺美军基地一般开放日，想着带着娃娃们长长见识，就报名参加了。事先申请报名表，没有入场邮寄是不能进的，还需带本人的护照。外国人的话要持在留卡，证件准备齐全了，我们就出发了。到了那，人山人海，等待入场的队伍都排得非常长，今天还下着雨，都挡不住大家的热情。夸胡日本人是真的非常喜欢美国的，拿出中国护照的那一刻就被工作人员领到一旁，说中国护照不能入场。于是我就用我的塑料英文跟他说，为什么我不能进呢？难道就是我是中国人吗？人家回去，对啊，所以呢，我直接爆气回他们一个，美国还是看不得中国好啊，嫉妒我们啊，肯定是。这就是小粉红的尿性啊，不让你去就说啊，人家歧视，说好的民主呢，肯定是见不得我们中国好啊，对吧？肯定是怕了我们中国。让你去看就说，哎，美军看到我们中国人都吓尿了啊，成功进入打倒万恶美帝，好好教育我的孩子，记住美国啊还有日本都是未来要侵略你的国家，以前也侵略过你，你要好好长长记性啊，勿忘国耻啊，虽然你孩子是日本血统，对吧？然后我还看到一个图啊，说什么虽然我娶了日本老婆，但我还是非常恨日本人。我建议你们啦，郑成功应该也要批斗一下。郑成功他妈妈是日本人，你们也常说嘛，要回归母亲的怀抱，郑成功母亲是日本人嘛，对吧？所以郑成功当时占领台湾，这就是日本人的。但是啊，就有网友呛他，哎，中国这么好，你怎么让你家的孩子拿日本国籍呢？还三胎，哎，怎么不是中国国籍三胎呢？怎么不让你老婆跟着你一起拿中国护照呢？你怎么定居在日本？是不是看不起中国国籍呢？说句老实话，你肯定也是在疫情排队拿日本国籍的路上。而最终决定权啊，是在美军，因为这是美军基地，你管他公告或是网站上有没有注明啊，中共或者是这个俄国国籍的人可不可以入内，这不重要。他身为基地的主人，他有最终的解释权。虽然啊，他这样的操作确实啊会让人家很生气，因为白跑一趟，人家是主人，你拿他有什么办法？你把美军基地炸了，你也不想想，你们从49年开始反美成魔至今啊，美国偶尔给你们一点反击也是刚好而已啊。尤其是这几年是在加大力道跟美国在打各种的贸易战或是经济战，不是吗？自从川普那时候跟你们打经济战、贸易战，你们说一两年让美国搞垮，结果现在垮的是谁啊？大家还记得一两个月前啊，新加坡航空展里面的德军也禁止过持中国护照跟俄国护照的人入内，也被小粉红痛骂。而最近小粉红魔怔的情形是越来越严重了。带大家来看一下3月26号成都一家国中啊，在3年级语文模拟考上的文章竟然被小粉红给举报了。那相关的老师跟院长啊，出考试卷的人啊，通通被停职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篇文章啊，是杜鹃花落里面啊，小粉红认为存在明显美化日本人，抹黑中共八路军，像是啊，里面啊就是这么形容中共八路军的。你看，共军逃窜，洁净的日本青年装露出青年壮健的胸膛，那张白皙秀清的脸上，嘴上啊却沾着鲜血，所以小粉红受不了了。中国的古装剧啊，哇，各个主角啊，仙侠美男，对吧？女子都是小仙女啊。你怎么可以把我们中国人说成被日军打跑抱头鼠窜呢？怎么可以把凶狠如野兽的日军形容得跟美男子仙侠一样呢？所以啊，我要举报。难怪一堆小粉红跑来我的频道练武功，不然就说自己又很帅很美。最近啊，又有一堆什么三国后代，是不是？我真的不知道你们是同一家监狱出来的哈，那个网评员。而这篇杜鹃花落的作者啊，是河南的一名校长，他也被免职处分了。当然这是我的理解哈，这篇文章为什么会这样形容日军，什么洁白干净啊，但是嘴角沾着血，我觉得啦，这是一种反差的对比啊，反差的类比啊，是一种冲突嘛，在电影跟小说也常常出现这样啊，对吧？这样才让人家有这个记忆点，样貌堂堂，但是你不干人事。像岳不群这个伪君子，表面上也是一个君子，但却干着比小人还小人的事，最后把自己干成一个女人的，对吧？果然文革都把这一些革掉了，难怪一堆小粉红。退一万步来说，写这个犯什么法？伤害感情，伤害你的玻璃心，这个是犯法是吗？那你们肯定是这个世界上最大的巨婴啊。不仅如此啊，
在杭州的西湖啊，有一座日中不再战的纪念碑，是1966年啊，由时任日本岐阜市市长送的，以此表明啊，日本岐阜市市民是不想要再因此而卷入战争，未来啊，也不会因为日本的邀约而主动去打你中国，对吧？而这是中国百度上写的哦。结果最近被小粉红打电话给举报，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举报内容是什么哈。你好，这里是杭州市六二三四五市长公开电话，正在转接人工服务。我要举报投诉杭州西湖有一个纪念碑，叫日中不再战的那个纪念碑啊，那个纪念碑我觉得是不应该立的，那个纪念碑应该把它拆除掉。因为你那个纪念碑根本就不对啊，那个什么叫日中不再战呢、啊？是日本侵略中国，不是日本跟中国正常的一个战争，也不是中国想打的战争，你应该叫日本不再侵华才对，什么叫日中不再战呢？那根本就不对嘛。好了，算这名小粉红说对了，非常好，你们有这种意识在。那请问你们成立中华苏维埃共和国，对中华民国发动战争的时候，最后啊，也在49年又再一次成立了中华人民共和国，至今啊，还对中华民国台湾抱持着侵略意图，是不是也要立一个纪念碑，叫做中共不再侵略台湾纪念碑，或是中共不再叛变民国纪念碑？我们再退一万步来说哈，你认为我们是一家人，但为什么有这种道理？你所谓的一家人就可以自相残杀的比外国人更过分呢？如果这种事情是可以被允许的，你们国家为什么有叛国罪跟什么颠覆国家政权还有间谍罪？毕竟自己人 S 自己人，这个是合理合法的啊，因为你们也说了自己内战是 OK 的，但是外国人侵略也是不 OK 的。日军在南京 S 的人远远少于太平天国、欸，你们太平天国在南京在苏州 S 了多少人？清军进来的时候 S 了多少人？要不要算一下？清军在东北那边也是 S 的非常多的汉人。如果你们觉得清军造假的话，你们可以去看那个朝鲜的那个史传，朝鲜的史传里面也有写，因为很近嘛。而讽刺的是什么？在欧洲的二战中，有许多被 S 的犹太人啊，都是一个一个被调查过，而且举证出来确实有这个人，而他在哪被迫害，叫什么名字，出生年月份 S 的年月份，而中国却没有一个一个列出来，却谎称说日本 S 了3到50万人不等。然后呢，现在借口是什么啊？兵荒马乱啊，对吧？这个调查不易啊，人家欧洲也是兵荒马乱啊，人家为什么欧洲有做到呢？反观你们做不到。一分证据说一分话，张口就来什么？你不清楚吗？你还要我说吗？你不知道吗？你关我过来你就知道我要干嘛。而当初提出类似观点的上海老师啊，也被小粉红批斗到失业了，印象中是2021年末还是2022年的事。这跟文革是一样的嘛，文革那个时候也是一堆人拿着证据一分证据说一分话，哦，现在科学证明就是到这样子，哎，被批斗 被打到 S， 你们还跳出来批判过爱因斯坦。影片的最后啊，有中国网友在小红书上呛上海渡人的惨况，带大家来看一下。我搭了上海豪华游轮，结果没想到啊，上面的人呐、啊，把这个自助餐抢购一空。但是呢，这些人呐、啊，抢了又不吃，面包、鸡蛋全部都扔掉，公用的牛奶大瓶一起端走。在家里一碗剩菜都要热，又热了两天吃的人，上了游轮突然就这么的挥霍了啊！去15楼看过，他们拿好多食物吃不了，扔了好多。吃自助餐的太可怕了。别看老年人好像吃的不多，但他们拿的特别多，这后面的客人一时半会拿不到，然后一上菜大家就开始抢，怎么样都是来不及供应。你看这桌餐厅只是被薅到一根薯条都不剩，并且没有人身风险，主餐厅的现况只能用惨烈来形容，泼水的、插队的、浇牛奶的、打群架的、砸桌子的，一帮旅行团的人还冲上来准备干架，都说了不用挤的。然后这个事情呢、啊，就调出有其他的中国网友有类似的经验，他说什么呢？疫情前做过2次国内出发日韩的航程啊，疫情后做过3次出发美国的加勒比海航线，国内的大妈大爷战斗力无敌，自助餐里好一点的食材刚端上来秒被抢光，后面的人只能排着长队干等，成为了恶性循环。自助茶包糖包都被抢空，食品大量浪费，工作人员大量增加，造成游轮的成本大增。还有另外一个网友说，中国的大妈大爷特别多，抢吃抢喝的，真的几百辈子没吃过饱饭的样子，真的有什么都抢啊，水果啊，西瓜啊，连儿童区的东西孩子都吃不上。而且我们还可以看到有人在分享说，你看这群中国大妈啊，从陆地上的广场吃饱喝足之后跳到欧洲的渡轮上，
所以你们大家可以知道，现如今的2024年，中国还是有大批的人是这样。到底受过教育程度比较高的哦，看过比较多世面的北上广能代表中国，还是这些哦从其他地方啊哦比较内陆省份的哈、哦，然后到这个北上广去参加这些渡人的人，到底哪里才是最贴近真实的中国？或许两边都是真实的中国，但哪边才是更多大部分的中国呢？而前几天上海不是又开了一个新的苹果手机专卖店吗？结果、有来自中国广州第一个成功交易的顾客，对吧？他就被拍上网，被小粉红，哎，你都不用上学吗？你一定是旷课买手机啊？你是不是花着父母的钱啊？你怎么有这种自豪感呢、你不觉得长得跟农夫山泉水的那个汉奸一样吗？他非常有可能是日本人，好好查他爸爸是干嘛的，为什么买得起苹果手机？看这个面相就不是善类，他也是一个没有骨头的人，华为不好用吗？相由心生，为什么这一类人都长着这副脸？你买苹果就光宗耀祖吗？看这个人已经没救了，一定要把他记录，以后升学考公都要作为政治审查，因为他买了苹果手机，以后就算他学有所为啊，也不能中用，全都是年轻人买苹果，没经历过战争，是谁引进苹果的追踪跟查，让知识青年下乡应该重新开始，所以中国的文革是不是已经结束了呢？今天影片到这结束，喜欢记得订阅，不喜欢记得一定要帮我封锁，我是八号，下期见，拜拜。